我是觉得您老公并不是一个马上就能学会浪漫的人。嗯，那其实怎么样能给自己最大的安慰和满足感呢？其实就是降低对对方的期望。只要看到他的改变，你要知道他改变今天是一点点，但其实他已经十分努力了。降低对对方的期待，互相降低，我们就会有越来越多幸福感在里面。祝二位能够继续幸福下去。好，谢谢郑老师。来来来，有的时候沉默比唠叨更有力量。嗯，因为你一句话如果胡老师，我觉得你们俩根本不需要我们教，你们一点都不过得不比我们差，我们还未必有你们幸福呢。怎么就不浪漫了？八天在酒店，从初一过到初八，一下飞机他就跟你 hello， 多浪漫！你要想想有多少女人就在跟自己的丈夫同床共枕，却猜着他可能跟别的女人有一腿，你有这样的担忧吗？你虽然那八天你很难受，你满肚子的气，你就想着我下了飞机我怎么报复他，但一下飞机他露出一张笑脸，你马上就笑了，这不是浪漫是什么？我告诉你，一个浪漫的男人遇上一个现实的女人，那是悲剧；一个浪漫的男人遇上一个浪漫的女人，那是小说；但一个现实的男人遇上一个浪漫的女人，这就是生活。你们就是这样，男人太浪漫不太会有担当的，女人要是太功利，那生活往往也是不快乐的。女人是一个家庭的氛围，她如果是浪漫的话，这个家庭是温暖的；她如果是现实的话，这个家庭是备有压力的。但如果一个男人，他是家庭的支撑，他太浪漫了，他就不会有担当；但是他过于现实一点，他往往是有支撑的。所以，一个现实的男人遇上你这样一个浪漫的女人，这就是生活。浪漫是什么？浪漫的背后就是最不浪漫的消磨。你们30岁才遇见彼此，兜兜转转遇见彼此，现在过得这么幸福快乐，这不是浪漫是什么？浪漫就是一辈子只爱一个人，过一辈子。在现在这样一个爱情速食的年代，你们彼此互相这么信任，只不过是有些幸福的吵吵闹闹的小烦恼，你还要怎么浪漫？我告诉你，就他这个木头脑袋，他不会改变的。但是我觉得他挺浪漫的，他每天查公司航班的信息，然后知道自己做错了，跑到机场去接你认错，这就是他这种人的情商。而且这种浪漫很可爱，你有信任，他有担当；你有浪漫，他有支撑，这就是一个很好的家。别作了。不是老师说我作，我从来没有觉得我作。你今天在台上就挺作的。不作。拜托好了，40来岁年纪了，别老拽裙角，行不行？都40多岁了，真是。这一幕其实特别像这两个人的内心写照。涂老师是用他对浪漫的理解在解释浪漫，但是他有他自己的情感追求。因为我们可能觉得这已经很幸福、很浪漫了，但是对于他来说，他身处的那个东西，让他感觉到不快乐。对吧？对，他是希望说，我再能这样的话，我就更快乐了，对，对不对？这就是人嘛。对，你握着幸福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还想要更大的幸福。今天来这儿是谁的主意啊？两个人的主意。10周年，来个纪念。对。20周年再来一回。不想来了。为啥不来了呀？我第一次听是有人说我很作，我回去要好好研究一下，要深入反思一下。还好，所以我就不想再来了。你还可以，你老公挺宠你的，就一个建议，
以后别消失五天了，消失五天有时候真的让人伤心，别动不动就走吧，走习惯了，有的时候可能真的关上门就不再回来了，这大概是这个婚姻里面我看到的最大的隐忧。